最近人民币汇率贬值力度着实不小。目前而言，市场上对此现象有几种看法，我们来罗列一下，以便大家可以更好地理解我自己理解的真实意思。欢迎收看本期节目，在观看之前，希望大家能够点击订阅。第一种观点就是中国国债收益率竟然比美国国债收益率低，就是所谓的中美利差。本质上，美国加息，我们还在降息，而且美国肯定信用等级高于我们的，所以导致大量资金流出，进而让汇率有点绷不住。第二种观点，里面营商环境太差，美国人又要干我们，所以资金开始撤出。第三种观点，二季度一直没有大规模刺激，资金很失望，所以大量资金看不下去了。第四种观点，中国地产和地方债已经问题非常严重，整个中国经济再也回不到过去的巅峰状态了，所以大家打算回高老庄了。如果我们从网络上再去收集一下很多专家和大 V 的观点，基本上是这么说的：我们跟美国关系很恶劣了，人家是大客户，是顶级的国家，所以中国经济没机会了。美国经济就是比我们好，我们没有动能了，我们的许多政策该出不出，人家美国天天刺激，这么下去我们等于自毁长城。这其中呐喊中国全面刺激的声音中，外资的嗓门算是最大的。由于现实经济基本面在二季度确实压力巨大，而有形之手确实没有在二季度内大规模刺激，所以唱空的声音非常强大。此外，本次唱空有个特点，就是喜欢说中国国运到头了，中国经济到头了，没有未来了。配合短线房子、股票、汇率、就业、财政等几个领域确实压力很大，从而不断地在舆论中产生巨大的悲观情绪。我们以前说过，中国能够调动的资源是本土内部的，不像美国可以调动全球的。所以，在面对未来美国可能要爆雷的巨大风险，中国最起码也要等美国爆雷很严重的时候，才可以大规模出手内部，就是稳住内需。然而，这只是硬币的一面，今天我再来展开另一面。因为以上的这些逻辑中漏洞百出之外，剧本非常熟悉，让人想到了美国当年对付伊朗的套路了。即美国其实正在对我们发动金融战了。历史上，美国折腾金融战是有成熟板子的，构筑地缘危机，让被打击的国家内部资金外流，外资撤走；发动舆论战，拼命唱空你，强调你经济不好是因为制度、政策、有形之手都有问题，将你树立为美国明确的敌人，以震慑所有可能要跟你合作的人。金融市场领域使用各种手法做空你，使用大量制裁手段，形成卡脖子的效应，是不是很熟悉？如果我们去理性的归纳目前普遍网上看到的各种消息和评论，基本上这些板子我们在国内都已经快要看到了。也就是说，其实我们正处于一个大多数人很难马上意识到的大国博弈金融战。那么，如果你要牛一把，存心放水刺激，把行情拉起来，人家的做空机器马上全面启动，大量热钱流入后，为后面做空创造条件。这就很好地解释了这么多外部大佬都呼吁中国尽快大规模刺激，而我们依旧非常谨慎。我们一谨慎，外面再说有形之手不懂经济，继续制造新的 PUA， 通过逼宫的形式来形成阳谋，让我们入套。不要忘记，我们以前说过2点：美国很缺钱，中美相互在对赌，谁能熬到最后？只有中国大规模刺激全面启动，美国才可以通过做空的方式实现这2个目标的兼顾。回忆一下2015年千股跌停时期的事情，扔了这么多救市的钱，为何当时一直跌？没有点细思极恐吗？所以中期我们等美国人爆雷，短期我们又在防美国人收割，这就是目前为何没有大功率全面启动救市的真正原因。作为后进国家，要崛起难不难？人家一手开关可以玩死你，你不是如履薄冰，如何应对？2023年经济动能目前已经很不足了，有形之手却还是定力十足，甚至一直说自己经济很好，这是自己骗自己。都和美国人干架了，骗自己毫无意义。唯一的解释是
天天扯防风险的背后是金融战已经打响，外部进攻我们的风险巨大。当然，近期东亚地区都在汇率贬值，日元近期贬的也是亲娘都不认。在人民币汇率突破7以来，有形之手一直没有强势干预汇率，也算是顺势而为，即顺便拉一把出口了。经济学的本质就是成本学，也就是说，这个世界没有完美的方案，你要在现实的困顿中找到应对策略，你是要买单的，要付出代价的。摆在今天中国人面前的就2条路，要么跟着美国人的政策方向同步推进，他们加息我们也加息，他们刺激我们也刺激，这个正好可以让美元周期的收割起作用，尤其是人家有一整套金融战的套路。要么就是隐忍中小幅放水兜底，拖而不举，不跟你美国走，还要想办法蹭美国财政加杠杆的流量红利，让里面没有什么泡沫的情况下，美国的热钱无法流入做空。走第一条路，那就是积极拥抱通胀，拥抱美西方国家的滞胀，拥抱美元周期。我们国内大量就业岗位会起来，物价会起来，名义工资会起来，但是工资的实际购买力会迅速缩水，等同于烧储蓄开派对，先过把瘾。走第二条路，那就是眼下继续资产负债表是衰退，哪怕汇率趴着，哪怕大家苦一点，但是美国要收割的难度是巨大的。况且中国加杠杆有限，也会倒逼美国只能多加杠杆来维稳总需求，这等同于珍惜储蓄，守正出奇，等别人犯错。为何近期日本股市很牛？因为巴菲特大规模冲进去投资了。为何巴菲特此时进去？因为日本的 CPI 站稳了4%以上，日本全面进入烧储蓄的高光时刻了。所以日本是很好的镜子。一旦日本这种烧储蓄的方式在后面出现严重的问题，那么华尔街的做空就会来。今年初期，印度首富被做空带崩，整个印度股市还历历在目。也就是说，日本股市发生的事情可以视为一个借鉴，即如果中国也采取日式超大规模刺激意味着什么。届时大家就会理解本文提示的美国正在对华发动金融战，也就更好地理解今年上半年至今为何我们的有形之手如此谨慎。不是没有就是子弹，都是内债， CPI 这么低，又是举国体制，怎么可能没有？我这2年一直对大家有一个大的提示，其实被不少朋友忽略了。我们现在理解任何政策和重大事件，不能继续按照繁荣周期来思考，而是按照战争周期的逻辑去理解。现在我们身处大国博弈最激烈的阶段，所以理解宏观经济及其政策，也必须把这个大的时代背景纳入考量的变量中，否则就会看不懂。以美国历史上对这么多国家大搞金融战来看，可以这么说，美国是真的要我们的命。真的金融战人家成功了，我们所有人全部返贫，甚至20年繁荣周期我们积累的这点家底全部被收割走，你们能接受吗？你的孩子，你的父母，你的另一半后面怎么办？不要只觉得俄乌冲突这种热战很残酷，金融战是核武时代吃人杀人的另一个残酷的手法。后续国内再给刺激政策当然会有，但是外资都在谈的各种疯狂的刺激估计很难。因为有形之手要兼顾2点，既要内部稳增长，还要外部防收割、防风险。